小矮子，借点钱花花。我最烦别人说我矮。哥，你倒也不用给我举这么高。放开他。哟，正好啊，一个羊也戏嘎，戏个羊也戏，放放放放羊放羊。哎呦，这帮孩子还真是可爱呀。没事吧，梁妈？没事，他们刚才说我矮，我立马都要揍他们了。要不是你们，哎哎，这你比我们都高。没必要。哎哎，我感觉我哎。